荣耀发财快报，大仙什么都知道。最近体验服的爆料着实让人眼花缭乱，这也预示啊新赛季即将到来。看不太多啊没关系，跟紧我的脚步啊，详细为你解析。本期就给大家讲讲英雄方面的调整。第一位，孙悟空。没错，他来了，他又来了呀。此次官方将猴子的强化普攻初始伤害由370上调至420，等级成长由16点下调至9点， AD 加成不变。对比11月24日的体验服更新啊，此次猴子的强化普攻等级成长再次下调，满级时啊不暴击的情况下，体验服猴子强化普攻伤害低于正式服62点，但是兄弟们注意了，猴子的存困时间由5秒上调至7秒。开局打第一个 buff， 在24秒时啊，我们就可以进行存困，并且在技能冷却缩减为0的情况下，二技能的 CD 为8秒，猴子啊基本全程都可以处于存困状态，全期的作战能力啊都将得到提升。再加上二技能的加速效果，猴子的拉扯能力啊又进一步得到了加强。这一次调整对猴子而言呢，那可是史诗级加强。不过当我准备在体验服使用极极国王大杀四方的时候，发现体验服将猴子屏蔽了。但从体验服一次又一次的调整来看，极极国王以后要乱杀是板上钉钉的事咯。第二位英雄牛魔，被动生效范围由500上调至800，这范围和射手的普攻距离一样。要知道牛魔的被动最少可以为队友提高200点创伤，这效果等同于同时购买了两个布甲和两个抗魔披风。前期在线上，我们完全可以凭借高额的双抗去抗压和敌方射手换血消耗，即使残血后啊，我们依旧可以注意走位，保持安全距离，给己方队友增加双抗。再加上12月3日啊，牛魔使用二技能可以衔接召唤师技能的调整，控制能力与保人能力都上升一个档次。眼瞅着猴子牛魔在体验服啊反复调整加强，这是要出皮肤的节奏呀。毕竟猴哥已经没有限定皮肤可以返场了，莫不是牛年要出个西游记组合？不过我在体验服实测时啊，还发现官方偷偷将牛魔单人时可以给自己加双抗的被动效果给移除了。我这上单牛魔的玩法还没来得及实施就破灭了，难受啊兄弟们。第三位英雄阿古朵，一技能区域内的加速效果不再对友军生效，降低了阿古朵的功能性，队友无法在依靠阿古朵的一技能啊进行逃生或者追击。移除了三技能使用后啊，本体的加速效果降低了阿古朵的机动性，阿古朵丢出球球后啊，本体的逃生和追击能力都受到影响，给了敌方更多的反制机会，今后更加考验玩家释放大招的时机了。将小野怪2、4、6层的攻击力进行了上调，略微加强了阿古朵召唤出小野怪时啊推塔以及打盘的伤害。总的来说啊，此次调整对阿古朵而言还是一波削弱，不能给队友加速，使得阿古朵的功能性大打折扣，降低了阿古朵转线推塔以及带节奏的能力。野怪上调的攻击力啊，很难弥补一技能对团队所带来的收益。三技能本体加速效果移除啊，这将让阿古朵更容易被针对反制。看来啊，这巅峰赛1350分段全英雄胜率第一的宝座，怕是要不保喽。好了，本期内容就到这里结束了，小伙伴们还有什么看法，可以留言给我一起探讨。一个 ID 名为黄焖鸡米饭的黄焖先有提问到啊，大仙啊，下个赛季捡移速攻速的装备如此多啊，能说一下下个赛季啊这些靠移速吃饭的英雄啊，比如说马超、关羽的生存情况吗？因为本人主要玩这两个英雄啊，现在很担心下个赛季啊冰杖附带定身效果还有冲击铠甲的重做，马超、关羽的日子确实不太好过，使得这两个英雄啊更加依赖疾跑了。但是也不必特别怕，毕竟啊冰杖这个装备适用性并没有那么广，所以啊关羽、马超该强的还是强。虎牙688每晚7点半，咱们不见不散。希望大家多多关注，多多转发。